Hello， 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只为功能买单、极致性价比装修的红星小学中队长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录一期关于这个吸尘器的这个视频，因为很多后台私信我都要就是想了解一下这个吸尘器。然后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吸尘器，并且做一些小小的测试，来测试一下这个吸尘器的能力究竟如何。然后首先来讲结论，我的结论就是，如果大家在装修，就一定要买一个这个吸尘器，真的一定要买一个吸尘器，只要100多块钱，但是非常非常的香，香的一匹，可以说就是给大家就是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是这个为什么。首先第一个，你装修中会用到吸尘器的地方，第一点，如果你是选择自己做美缝，吸尘器是必须要选的，因为你需要清理砖缝当中那些灰尘，把那些灰尘吸出来，然后才能打美缝剂。这样的话，美缝剂才不会脱落，这是第一个使用的地方。然后呢，接着就是你硬装结束之后，如果你想自己开荒保洁，吸尘器是必不可少的一个打扫神器，它可以把你家里的灰尘吸得干干净净的。然后再接下来，你硬装结束之后，就是一些家具的安装。家具安装的时候，那些家具的外包装会有很多的灰尘进到你家里，就是它拆包装的时候会产生很多灰尘，然后家具安装完之后，你用吸尘器清理，这也是必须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应用场景，就是说你的那些地漏和下水口，它会有很多的灰尘，就是你硬装之后，它会有很多的灰、很多的水泥啊之类的东西，可以用吸尘器给它吸得干干净净。吸尘器比你用手擦用什么的都要干净很多很多，这是我当时第一个地漏口，就是我用手擦半天擦不下来，就有些灰你怎么着都够不着，然后我才想到用吸尘器，结果一吸得特别干净。然后再给大家说一个应用场景，就是说大家在安装电器的时候，有一些比如说空调啊、电视啊，它都会在你家中打孔。像襄阳这边的师傅，就是这个服务意识还不是很强，他们就不会用那个有一个尘罩把那个灰接住，很多都直接漏到你地上，搞得你家里灰非常大。特别是我装空调的时候，然后那天还开着窗户，导致整个房间里全弄的是灰。后边我安装卧室空调的时候，我都是师傅在那打孔，然后我拿着吸尘器对着他那个眼儿在那吸，把所有的灰就直接吸到吸尘器里了。安装完之后，家里是非常干净的。还有就是大家所有装修完结束之后要入住的时候，可以用来做一个就是明面上一个灰的一个就是清扫，用吸尘器非常的快。然后还有就是以后你装修完入住之后，比如说像我养了猫，然后这个吸尘器吸这个床上沙发上的猫毛非常的有效。我为什么会一定推荐这个吸尘器？因为我用我那个追觅 V12的那个吸尘器，1000多块钱买的，将近2000块钱买的，结果呢就是能吸掉30-40%的猫毛，可以这么讲。但是我用这个吸尘器100多块钱，这个它居然能吸掉70-80%的猫毛，这个就很恐怖，我当时很震惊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我给大家介绍这个吸尘器，它不光能吸，它还能吹，你知道吧？它能往外吹风，它能当一个鼓风机来用。你这样就可以吹一些你那个纱窗上面的灰，纱窗上的那个柳絮，特别是我刚开始装修完，那纱窗上有好多那个柳絮，你知道吧？然后一吹就吹到外边去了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呢，我接下来给大家就演示一下这个吸尘器吸力到底怎么样，我来跟我的追觅来进行一个对比，大家可以看。大家来看啊，这个东西就是我买的那个100多块钱的吸尘器，这个就是那100多块钱的吸尘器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我在京东上买的追觅 V12，现在价格是1999，这个价格是好像是139还是149的价格，我当时买的。然后我来给大家对比一下它的吸力。首先大家可以看这3个瓶子，首先是几乎没有水的矿泉水瓶，装了半瓶水的矿泉水瓶，和装了1瓶水的矿泉水瓶，大家来看一下究竟哪个能不能把这些水都给吸起来。首先来给大家看这个几乎空的矿泉水瓶，我来给大家表演一下人嘴的吸力大概有多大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就我的嘴这个瓶子我是吸不住的，大家觉得吸尘器能不能把这个瓶子给吸起来？装了大概有这么40-50毫升水，大家觉得能吸起来吗？大家觉得能吸起来的弹幕上扣个1，觉得吸不起来的弹幕上扣个2。我给大家来做一波实测。首先，咱们先用这个追觅吸尘器来试一下。毫无压力就吸起来了。咱们来试试咱们这个100块钱的吸尘器，
100多块钱吸尘器来试一下。这个噪音比较大，大家就是忍耐一下。反正第一个证明，这俩都比我嘴强，比我嘴能吸。好，大家觉得这半瓶水的能吸起来吗？半瓶水哪个吸不起来，哪个吸得起来？弹幕上再来一波。觉得追觅能吸起来的扣1，觉得追觅吸不起来的，另外一个能吸起来扣2，就是或者大家直接弹幕来说，到底哪个能吸起来，哪个能吸不起来？我来给大家测一波啊，看大家猜对不对。首先出场的还是咱们的追觅。没有什么问题啊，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明显没有刚才那种猛，啪一下吸上去的那种猛。来试试咱们这个100多块钱的这个啊，这个工业就是开荒吸尘器来试试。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完全没有问题，吸得很紧。我刚才甩了一下，因为甩歪了，所以导致它掉了下来。这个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好，终极挑战，这1瓶矿泉水也就是将近1斤哦，这1瓶矿泉水1斤应该要多了，1斤要多了。大家觉得能吸起来吗？这个挑战我觉得就挺考验了。大家觉得能吸起来吗？觉得哪个能吸起来，哪个能吸不起来？在弹幕上飘一波，大家来飘一波，猜一下啊。首先还是登场的是这个，追觅目前来说已经完全吸不起来了，但是追觅它有档位可以调节，我们把档位调大一点可以看一下。现在开的是持久档，也就是说在持久档工作条件下，这个追觅吸尘器一次可以工作30分钟，但是开到其他档位之后是工作不到30分钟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现在给它调到强劲模式，强劲模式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强劲模式是可以吸起来的。也是不能晃，一晃就掉。然后这时候压力来到了我们这个工业吸尘器里边了，大家觉得能吸起来吗？来点鼓励吧，弹幕来点鼓励。见证奇迹的时候来了，稳如泰山，还能晃，稳如泰山。兄弟们，就这波，我给大家讲，为什么它的吸力会比这个将近2000块钱的追觅吸力就是还要强一些，或者说差不多呢？因为追觅这个东西，它的最大功率是550瓦，就是使用它就是最强的那档的时候，它的电机是非常烫的。我刚才只是吸了开强档吸了一下那个矿泉水瓶，现在这里就已经是微微发热了。它的功率是550瓦，大家猜一波这个功率能有多大？这个有线的吸尘器它的功率是1200瓦，是这个吸尘器功率的2倍还要多。也就是说，它的功率大，自然而然它的吸力也就不会小。大家明白了吧？就是这么简单的道理，功率越大。至少证明它吸力不会小，不能说它是吸力越大，只能说它吸力不会小，因为它功率很大，它耗电，耗的能量多，所以说它对外能够释放的能量也会变多。不知道大家刚才看完我刚才那一波实测有什么感想？是不是觉得这个吸尘器太香了？这就是我当时用它吸完猫毛之后的想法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。但是怎么说呢？也不是说这个吸尘器就一定是比追觅那个吸尘器好，因为人家追觅的吸尘器毕竟就是说是无线的用的时候还是很方便。就比如说我偶尔有时候吸一下这个沙发上的猫毛，吸一下床上的猫毛，把追觅的那个开到最大档，还是能吸掉不少猫毛的。它的优点就是我随拿随走，不需要来回脱线、来回插座什么的。我用完，然后我就挂回柜子里继续充电，非常的方便。这就是追觅它的应用场景，这是它的使用特点。然后，但咱们这个工业吸尘器呢，就是说大家装修的时候一定要买一个，因为你不管是你装修的时候用，你装修的时候你总不会去用追觅的吸尘器吧？
2000块钱你一吸那么多工业垃圾就废掉了，真的就直接坏了。网上有很多这样的例子，使用家里的这种无线吸尘器去吸灰，最后的结果就是花1-2000块钱买的东西全部都没了。然后这个东西很耐造，真的很耐造，我都用到现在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是有线的，就是用起来不是那么的方便，但是它线还挺长的，这个大家不用担心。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的噪音，大家刚才应该能听出来，它的噪音是比较大的。这个如果对这个声音特别敏感的，建议大家买追觅啊或者戴森啊，这些都可以。就是大家如果买了这个工业吸尘器，就是装修的时候可以先用着，就是做各种清理清洁用。然后如果装修完之后，建议大家把这个滤芯儿，包括这些，就包括这个那些刷头，用完之后就是你整个机装装完之后，就是开荒保洁完之后，把它全部洗一遍，用水直接洗就可以，它是非常耐造的，直接用水都。就是把桶上那个盖子打开，把那个电机拿出来之后，剩下的全部可以用水洗，完全没有问题。洗完晾干，然后再用它做家里的清洁，或者说大家觉得我都吸了这么多脏东西，很脏，我以后还怎么吸沙发呢？没有关系，再花20-30块钱买一套刷头嘛，一套刷头也不贵，就20-30块钱买一个刷头就得了呗，对吧？然后如果大家要买这个工业吸尘器的话，建议大家买我刚才那个版本，就是外边是铁壳子铁桶的那个版本。因为我的同事他买了一个塑料桶的，然后买的也便宜，不是这个牌子的，大概比我这个便宜了40块钱吧。买了一个塑料桶，不是这个牌子的，然后用了大概他就现在就我隔壁有，到时候可以带大家去看看他家的房子。用了大概也就刚美完缝，然后他刮腻子的师傅用了一次，然后就坏掉了，就真的就质量挺差的，就差了这么点钱，然后质量就挺差。这个所以说还是建议大家就是买这个，我是实测过，我觉得很好用，所以说才推荐给大家。就买铁桶版本的，因为你装修的过程中很难避免就是会磕磕碰碰，就是不要把它当成一个爷供起来，就把它当一个孙子，就是随便用随便造。这样大家就是才符合大家一个装修的场景嘛，就是买一个结实一点的。如果大家想购买的话，就是可以直接我把这个链接，我跟你说我学会怎么把链接放到视频下边了。我研究半天终于学会了，大家直接在我视频下边那个评论区就有链接，大家直接点击购买就可以了然后大家如果装修还有什么其他疑问，或者说有什么其他的东西想让我做的话，大家可以评论区告诉我，大家还想知道什么，然后我这些东西我都会慢慢更新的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也会就是不定时的给大家晚上下班之后给大家做一些直播，解答一些疑问，因为有时候私信回复这个疑问确实还是文字还是很慢，也很浪费时间，有时候还表达不到那个意思。如果大家有疑惑的话，可以晚上来我直播间，然后我给大家答疑解惑。如果说就是我开直播之前，我会在我的这个首先会做一个直播的预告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就可以到那个时间点，然后来观看我的直播就是这些，就是大家看我这么辛苦的评测的这个情况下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键3连，多多关注，多多转发，真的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